我们今天呢，我们上个礼拜分享过、讨论过约翰书信的这三本书信，我介绍过，就是新约的书卷的排版的都是根据书卷的长短来排的，所以我们在读约翰一二三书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约翰一书是最长的，约翰二是比较短。然后约翰三书更短，从这里比较呢，就是说，这样子的排版出来，我上个主日时有解释过，我希望是从约翰三书、二书、一书，因为虽然三本书都是书信的这个编排在新约里面，但是你去读约翰一书的时候，你没有看见有所有书信的格式有问安呐、啊，有问候啊，然后最后有一个祷告或者是祝福的这种，在二书跟三书都有。所以我有一些学者研究过，就是说三书呢是写给一个诗人的书信，然后请里面有一位弟兄带去交给收信人，然后在里面包括了二书是给教会里面一位姐妹或是给那个教会。但一书主要是论述基督教的信仰和神的教导，所以我把它这样反过来，让我们这样子看了以后呢，比较容易了解。另外呢，一书跟约翰福音是有非常密切的关联的，可能是约翰福音先写的，然后因为有人读了约翰福音有一些不了解，造成一些误会或造成一些误解的时候，就将约翰一书把约翰福音里面所讲的道理解释出来，所以几乎在有我上一个分享过，有80%的道理或是信仰这个约翰所教导在约翰福音里面，都在约翰一书你们都可以看得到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以约翰三书来开始我们研读约翰福音约翰书信的这个道理。我把三书定为真理与爱心。我们来看一看真理与爱心是什么。我可以只有15节，非常的简短。那我把它分了一些等一下我们来看一看是怎么一回事。那约翰三书我讲过，它是一个私人的信件，收件人是该由。在里面有一位弟兄叫丢特北，他是一个麻烦制造者。他怎么样制造一些麻烦呢？我们等一下来看。然后呢，第一米丢呢是一个送信人，主要就可以看出来，我刚刚解释过，当时没有邮差，也没有说订了一个贴一张邮票就寄去的，都是要人带的信。所以我们在看这个中国的历史剧的时候，你看到皇帝要下圣旨的时候怎么样，要找一个骑着快马把他送去，对不对？在当时社会也是这个样子，所以他就要找一个人带信，带信也要能够相信的人才能够带去。所以这个低米丢对在这个约翰写这份书信的，就请他带去。可以你看，读保罗书信也常常都有带信的。那书信的正文呢，主要根据这三个人来写的。第一个呢，他赞扬好主，的，那就他如何赞扬，再问一下你看。要讨论。然后呢，他谴责低米我现在上厕所。这个丢特飞。然后呢，见证了低米云的他的生活。他最后他又讲到这个劝勉的时候说，不要效法恶，只要效法善。所以在这整篇这15节经文里面讲到很多事情的时候，主要重点就在这一句话了。对我们基督徒要行出活出耶稣基督的样子的时候，尤其是今天是耶稣诞生，在他的教导中，我们要怎么样能够在我们的应用方面，不要效法恶，看到不好的事情不要去做，然后呢看到好的事情要去做。所以简单来讲，就是怎么样合神心意的事去做，荣耀神的心意去做。如果都这两件事都没有做，不要做，就是这样。刚才讲到约翰三书的时候非常简短，如果说以希腊原文来看，只有219个希腊字在里面。要你去掉这个什么代名词啦、冠词啊，那不知道有，只有那字不多的，但他可以想着写在一张那个纸沙草纸上面，那沙草纸很短的，你要都是写上去。
有一个有一个小事跟大家分享。我们常常读这个书信的时候，有什么前书、后书啊，上文集上啊，上文集下的时候是，那时候都是写在这个卷书卷上，所以我们叫书卷书卷，那是什么呀？就是卷起来的。那一本书卷的时候，它有多少？它大概就是60长，差不多就是我们桌子这么长，那就写不下了，所以他就写了第二卷。所以你读撒尔姆记上的时候是第一卷，撒尔姆记下是第二卷，是两卷摆在一起。虽然我们都是什么哥林多前书、哥林多后书，也都是一样的情形在这，所以变成他抄写的时候，他抄写上的那个版本上，或者说呢，他用的那个材料上的受到那个限制。那有时候写在羊皮上啊，写在，所以就是说，他就非常简短，就写着。他中间呢，他在里面有重复的关键字，我把它这几个拿出来。它里面有4次说到"亲爱的"，等于说你对你很爱的人的时候，你会说"亲爱的"。所以你可以想象到，约翰在这里面讲到"亲爱的"讲到4次。我们等一下读出来注意一下子。然后呢，他讲真理也讲到7次，用这个字。讲到什么见证，他也说了5次。所以在这里面，你可以看到"亲爱的"就是爱心啊，他对他的爱啊。你要讲到真理啊，他也讲了，所以我把它标题定到是"真理与爱心"，就是这样子来的。然后这封信关注的是什么？基督教的真理和基督教的爱心。从这里可以看得出来，他主要探讨在会中信仰上的一些冲突。他们发生了什么冲突呢？在他这谴责的时候，他会讲到这些冲突。然后呢，他会将这个什么？的长老就是约翰写这封信的时候，他说他就采取了一个解决方式，解决的策略如何？那我们看到这只有219个希腊字，在中文翻译的时候大概也就是300多个字啊，你把它算一算，如果你有兴趣算一算啊，它有多少字？所以非常的少。然后呢，所以呢很简短，但是里面有很多值得我们基督徒思考的事情，思考的经文。思考的道理，思考的教导，所以他说不要效法恶，不要效要，只要效法善。这也就是对我们来讲，我们要学习的，要信仰的，要做些什么事情。那这个这些经文呢，我就不念了，因为它字也太小了，所以读起来。因为我想说，把这个简短的，也是想要把它摆在一个很简单，就是一张纸上面。所以我把这用一个 slide 把它弄出来，你可以想想。这个非常简短。那我们在讨论的时候呢，我会把这每一节经文、每一段的经文呢，能够把它解释出来。那时候我们再来念这些经文。他问安第一节到第四节，我是用新译本的版本来写的。他这么说：我这座长老的写信给亲爱的该犹，就是我在真理中所爱的。亲爱的，我祝你凡事亨通。身体健壮，正如你的灵魂安泰一样。第三节，有些弟兄来到，证实你心中存有真理，就是你按真理行事，我就非常欣慰。我听见我的儿女按真理行事，我的喜乐没有比这更大了。可以看到，他问安，他是写给该犹，所以就是说，这是一个给该犹的一个信，这个诗人的信件所写的。在这里可以看到，他讲到他的身对他的祝福啊，对他的问安呐、啊，讲到真理啊，这些事情在这里都表现得出来。在这里呢，他说这个作者他没有说我是约翰，他只是说什么我是长老。在很多学者就是说，在当时的教会里面都是以长老来自称。那所以呢，我在他因为我上礼拜有分享过。为什么大家就决定就是约翰？因为他讲的内容跟他的文笔跟约翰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。他用长老写，主要是要怎么样？他有权威，他用他的权威来写作。如果今天王长老跟我们讲话的时候，我们都会很注意的。我跟你们讲话，你们可以别，我没有像王长老那么有权威的。所以啊，大家注听王长老的，听我的，就是这边进去那边出来都可以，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哈。但是。我这是他以他的权威，以他的权威感来写的这封信。
主要就是因为我刚刚讲到，他有一个麻烦制造者，他要教导这些麻烦之子，告诉他们这些麻烦制造者他所做的事情是不对的。所以他在可以想，如果说我们去读约翰福音的时候，发现约翰水了很多神学的道理，对不对？他在这里告诉他，他是什么？在基督教会担任神学的道德教牧领导的职务。所以这个长老的职位不是说很简单的。如果说你要有权位，你要有这些事情，你要了解神学，你要能够教导，或者说能够在有道德上，你的人品上一定要受到人的尊敬。我不能说我了，我主要是讲王长老哈。你把我讲长老是，大家把眼光放到王长老那里，不要看我啊。然后他有领导的时候，他有领袖的这种特性在那里。所以他写这封信给该犹的时候，该犹在新约里面有几处都有出现的人，在《使徒行传》有讲到他，在《罗马书》也提到他。当保罗要去马其顿的时候，有一个叫该犹跟着他，然后呢，他有个特别的跟该犹与提摩太人对比，然后呢，在接待他教全教会的该犹也在问候里面，所以在他写《罗马书》之前。因为当时该犹应该算是一个非常普通的名字，所以呢也不能确定这是同一个人。也不管怎么样，就是有这个人，无论他是什么样一个人，但是你可以看出来他写这封信的时候，他跟该犹的关系。我这做长老的写信给亲爱的该犹，就是我在真理中所爱的。保罗对提摩太是怎么称呼呢？你可以用那个来对比，提摩太是他属灵的儿女，对不对？儿子，对不对？在这你可以想象到，该犹跟约翰的关系是非常亲密的。这亲爱的在心中出现了四次了，第一节、第二节、第五节、第十节都有出现过。这也是说长辈对这个人他深深的爱啊，这一个人。然后呢，也是最亲近的人，也是受到约翰所爱戴的，所以在从这一节经文可以看出来，约翰心目中基督教的信仰什么？真理与爱心。他是在真理爱这位该犹，他是非常的爱，亲爱的该犹，所以你可以看他爱心跟真理在这里可以马上就表现出来了。我们来看这个真理跟爱心，在这15节经文里面表现的是什么呢？接着他又说呢：“亲爱的，我祝你凡事亨通，身体健康，正如你的灵魂安泰一样。”你注意到没有？该犹得到这个约翰祝福该犹，他不是说只要你身体好就好，正如你灵魂安泰一样。他的灵命也是非常重要的，不错，该有可能在教会里面是有一个也许有一个领导的位置，在这里没有讲，所以可以看他表达对约翰这个该有的祝福呢，不是只是你身体健康就好了，他更希望在他的灵命上也是一个非常让人看得见，是安泰，是平安的，是得胜喜悦的。所以他祈求他身体健康呢，但该有这个人的灵命也是一个健康的人。所以，约翰要求的身体健康，主要就是说，可能他把灵命的健康摆在后面，先祝福他身体的健康。也许他该有当时的身体是很好，那书上没有写，但是我们可以推想，当我们说祝你身体平安的时候或身体健康的时候。可能我们有时看啊，你身体最近还好吗？啊，希望神祝福你，医治你或怎么样子，对不对？像丽娜前一阵子跌倒了，我们也是为她祷告，希望她能够让神把她医治起来。这就是说，一个当你身体有问题的时候，他就会有来就来祝福你。重要的还是他的灵命上跟他的身体比较，可能灵命是更健康的。我们现在也常常就是说啊。就你身体平安啊，或者我们见面的时候，或者是发邮件的时候，写的就是平安平安，也都是以这种意思。不仅让身体上的、肉体上的平安，希望的灵命上也是一个平安，变成一个很正常的一个问候语，而不是说一个特殊的现象。那第三节呢，他就说到了，有些弟兄来到，证实你心中存有真理。
就是你按真理行事，我就非常欣慰。真理这已经提过好几次了。这里呢，就证明到为什么该犹的灵命是健康的，因为他心中有真理，他按真理行事。他不是说心里有，然后就是我心里有，或者做出来行为不一样，他是理表里合一的。因此呢，当这个长老收到有人报告该犹的事情的时候，他非常高兴。他说什么？我就非常欣慰。所以该犹的行为、言行举止得到他的会众或者会友的赞赏的时候，长老也是非常高兴的一件事情。因为该犹在真理中，也在真理中行走，所以他呢忠于自己的信仰。真理来讲的话，就是我们要讲真理，就是神的话，就是真理。所以呢，他是忠于神自己的信仰，他相信神，他接受了神，他接受耶稣基督，他就在心中里有了这个真理在这里。然后呢，他也忠于他自己的生活方式，他在灵命上也把这些真理活出来了，活在应用在他的生活之中。所以在教义上或行动上，该犹都是值得称赞的，因为他是怎么样，始终如一。这里可以看得出来，我们在读其他的书卷的时候，也看到常常有人就是在正道上离开了。我信了耶稣基督以后呢，然后慢慢也离开了。所以这看得出来，有一些问题在这里的时候，该犹为什么受到赞扬，就是因为他怎么样？始终如一，他接受耶稣基督，在他信仰上摆在心里，在行为上把它行出来，所以他的长老非常欣慰。那他这里第四节说：“我听见我的儿女按真理行事，我的喜乐没有比这更大了。”做父母亲的看到儿子女儿。有名称，有就是做事情有光宗耀祖的事，你说谁最高兴？爸爸妈妈了，对吧？爷爷奶奶、外公外婆啊，很多人在敲锣打鼓了，这些事情，对不对？所以可以想象到，当他称我的儿女按真理行事，所以在第三节他说他大大的喜乐，在这里说他没有比这个更高兴的事情。可以想象到，长老这位长老他对该犹所做的事多么的高兴，多么的荣耀，对吧？有点光宗耀祖的历史在这里。所以他听到这些消息之后呢，他把他的情绪表现出来，写封信告诉该隐，也是说无形中的鼓励了啊！不要说哎，你还没有做得很好，你看这真的有这些，你这点没有做对，不是？他说你做的事情我非常高兴，而且是特别高兴，啊。所以，该犹的一生呢，他对约翰的召带来是一个最大的喜乐。当我们的儿女有出息的时候，你要，你知不知道也会常常会告诉人，你看我儿子做了些什么，我女儿做了些什么事情，因为你想要让人家知道你的儿女做了什么事情，让人家能够看到这些荣耀。我们今天都是神的儿女，我们要做的是什么？不是荣耀我自己啊。荣耀天父，荣耀神的名，可以看得出来，该有所做的事情，他荣耀了谁？他荣耀这位长老，这位长老就为这件事情非常高兴。我们是属灵，都是属灵神的儿女的时候，我们所作所为要如何？就是荣耀神，荣耀我们的天父。当长老称该犹是他的儿女之一，也许就是说，可能他带了比该犹相信的耶稣基督更广泛的，就是说他所牧养的教会里面的所有的信徒，因为当时所有的书信的时候拿去的送去的时候，都会在怎么样教会里面宣读。虽然是私人的信件，有时候为了教养，为了牧养这个教会，然后牧养这些会众的时候，他们都会拿来宣读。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是说，当你读经的时候，你把它读出来，那一个字一个字的读的时候，
我保证你，你的感受是不一样的，而且要读得慢，不是说我今天我这个这现在有一个叫什么 speed reading，就是速读，我只要能够我一本书能够3分钟5分钟把它读完，那一本圣经66本圣经，你是一个钟头把它读完，那不是有用。你读神的话也要一个字一个字，甚至顿号句号都要有一个停顿点。你可以感受到神的教导在这，所以他这里可以想象他是带领该由信的基督，然后他牧养的信徒。约翰的观点是什么？他知道他所牧养的人正在遵循真理，而且他就非常的高兴。如果我们今天在我们教会中信了耶稣基督，尤其最近我们有一些弟兄姐妹受洗了。不知道神要带他们走向哪里。如果有一天有一位刚刚受洗的弟兄姐妹成为一位牧师，你说我们会怎么样？哦，他以前在我们教会受洗的，他是我们以前的弟兄姐妹。更简单的，讲到海涛弟兄，今天他到加拿大去牧会。我们也会想到，哦，他以前在我们这边是一个传道人，他带领了多少人到我们教会来接受神的，我们也会纪念他。所以可以想象得到，约翰他能够纪念该犹，也就是因为他遵循真理，所以让约翰感到非常的高兴。这里行在中真理的意味是什么？认识他，相信他，活出他，也就是说。认识神，相信神，活出神的样式，就是行在真理。你从这句话里面可以想象得到，该犹当时的灵命是怎么样。所以他祝福他的身体健康康健，跟他的灵命一样。显然，他的灵命是非常强壮。但是他身体可能是有一些不是很舒适的地方，我宁愿我灵命生长成长能够非常坚强的、强壮的在神的面前得到神的赞许，得到神的喜悦。我身体我们也都知道都会败坏，但是你见到主耶稣基督的时候，你的身体会变化。我宁愿我的灵命能够非常坚强、非常强壮，我肉体我就让它去了。因为我有永恒的盼望，我知道我的肉体有一天会变化，但是我灵命一定要在神的面前得到神的赞赏，这是我们基督徒应该做出来的目标，就是行在真理中，要认识神，相信神，要活出神的样式，也就是说活出基督的样式。所以呢，他非常喜悦，非常高兴看到该有做的事情。所以呢，在第五节到第八节的时候，他赞扬该隐，他怎么说呢？亲爱的，你向弟兄所行的，特别是向外地来的弟兄所行的，都是出于忠心。他们在教会面前证实了你的爱，你照着神所喜悦的资助他们的旅程，这样是好的，因为他们为主得名出。除外，并没有从教外人接受什么，所以我们应当接待这样的人，好让我们为了真理成为同工。你看到没有？他行在真理，他活出真理。真理是什么？爱心。在约翰来讲，就是爱，基督的爱，神的爱，就是要把它活出来。这里表现出该有所做的事情。我们来看。在这里，他是第三次称该犹是亲爱的。他表赞扬他，他忠实的接待四处传福音的弟兄、宣教士、传教士，他接待了他们。该犹他本人并不认识这些人，他所做的是一件忠心神的教，忠心神的爱心，可能。约翰有跟他教导过这些，但是以当时的情况来讲的话，是一件非常正常的事情。你说耶稣派出去那些门徒出去，你去宣道的时候，他怎么样？谁接待你就到谁的家里去，对不对？他没有说我今天要先
找个地方，哪个地方舒适啊？这订个 hotel 啊，订个这个旅馆呐、啊，那么还要是多大的房间啊？有热水澡洗的都没有这些事情的了。你出去船要穿个拖鞋，穿拿个什么？他叫你挂个拿个章就去了，身上不要带钱，不要带什么的就去了，靠人家的资助你，让你在他的家里住下来，然后你再好在那边船。所以它是一个中心的事情。那该有得到高度的赞赏是什么？他是个中心的事，他也做出中心的行为。忠心对待陌生人，这进一步证明他在真理中心。你今天会不会走到路上，哎，看到那些无家可归，你到我家来住一晚上？可能不会啊。但如果是宣教士，他来到这里，他没有地方住的时候，没有地方去的，你要，我可以，也许我们就会接待他。我跟大家分享，我们上这个楼上有一个房间，以前对不对？那以前是接待传教士来这边住，所以有这我们有这个心，所以在宣道会是有这种思想，有这种教导。他很乐意为这些人做了食物、住宿、金钱、鼓励，并在会众面前代表。你想想看，如果说他把一个宣教士带到他家里，带到他这个，给他吃，给他住，然后呢？教会的会众，教会的弟兄姐妹看到他们这样做，是不是也会效仿？这也就是说，约翰写这封信表扬、赞扬该犹的时候，这一件是什么？好的事情，让大家弟兄姐妹能够去效仿。所以呢，他们在教会面前证实了你的爱。你照着神所喜悦的资助他们的余生，这样是好的。所以宣教士来的时候呢，来见到约翰，可能把这件事情告诉了约翰，说该犹如何招待我们，如何怎么样怎么样。所以呢，他对他们的接待或待遇呢，他们把他完完整整的告诉了约翰。所以约翰非常高兴能看到他所牧养的一位弟兄。或者这个教会里面愿意做这件事情，在这里有看到你的爱，爱就是 agape，对我们非常熟悉的，尤其在这个约翰福音里面常常提到的 agape 这个事情，可以想要，该由是对陌生人、传教士、宣教士的热情的款待，他以个人这我们不讲说牺牲了，或者就是说他以他个人的身份的或个人的这种啊资历啊去。啊，财力去资助这些人，他一定在言行上，或者在话语中，或者在行为上慷慨的捐助这些人，让他们能够得到基督的爱，也表现出他在基督徒里面他应该所做的事情。约翰也表现出，他说他希望这该有将也会继续做这件事情，而不是说我今天接待一个就好了啊，我的责任完了啊，我已经接待我的这个什么限量，我的已经达到我的标准了，好了，不用做了，不是，而是他希望他能够继续做下去。在早期的时候，教和宣教士呢，就是说他们教会派出去，就像我们现在，我们也资助一些宣教士嘛，无论是在国外的，甚至我们现在在国内也有资助。就在我们的附近，我们也资助。所以，对于忠实的传道者或牧者呢，要继续帮助他下一个任务。他今天到这里来传教、宣教完了以后，尤其当时在要传福音的时候，地方是很广阔的，所以他在这地方留下了。做完以后，他又离开到下一个人。我们读保罗他宣教旅程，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他一个地方待完以后，宣完了，他又到另外一个地方，到另外一个地方。当然，那时候犹太人是跟着他，他走到哪就打到他了，破坏他。但是他也是不停的到地方去，所以可以看这些宣教士在当时的时候，也许是到一个城市宣完教了以后，到另外一个城市，该犹都一直在资助他们。所以呢，所有的同工都应该怎么样，以配得神旨意的方式为自己尽一份力量。神怎么样感动你？怎么样去
资助宣教的工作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然后呢，以服务荣耀神、服侍为最高的目标。你不是说荣耀你啊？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常常注意到，在新闻上，以前报纸上常有的，我现在大家都不看报纸了，就是看这个网络上。以前报纸上是，只要有人给捐款，怎么样？有一张好大好大好大一张支票。然后这边站了一个人捐款的人，那边站了一个什么官员呢？说哦，你看我们收到什么东西，那要好大支票呢。这里没有呢，他就送你去，就让你去，就默默的做。这是我们基督徒应该做的事情。耶稣有教导过什么呀？你左手做的事情，不要让右手知道，就是这个样子。所以当你就奉献的时候，不要到处敲锣打鼓。你看我做了多少，我做了多少，不是。神知道，神会纪念，在这你可以看得到该犹做的事情。如果说没有这封书信，该犹会留下名字来吗？我们根本不知道是该犹这样子，但是约翰把他留下。神把这封信摆到我们的教导中，摆他的66卷书之中，是有意义的。约翰告诉他，约翰赞扬他，因为是他的爱，是神所喜悦的。而且这是一件好的事情。第7节、第8节呢？他解释到这个理由是什么？因为他们为主的名，从没有受到教外人接受什么，所以我们应当接待这样的，好让他们为我为了真理成为同工。这个教外人呢，不是说这个外邦人的意思啊，包括犹太人，只要不是基督徒就是教外人。所以当时有什么？有犹太教，有任何其他的教。他们都没有从犹太教里面或者犹太人中接到任何资助，所以我们基督徒当接待他们是应该的。从这里可以想象得到，推理说他们是从约翰那里来的，约翰差遣他们出去的，他们是为了耶稣这个名去宣出来的，奉主耶稣基督名呼召去做宣教士，他们也代表耶稣这个名宣扬耶稣基督为救主。然后呢，他们没有从教外的人那里得到任何东西，他们主要是依赖信徒的同工慷慨恩赐。慷慨可能是财务上的资助啊，或是任何地方资助。恩赐呢，也许是你关怀的恩赐。有的人就有这些关怀的恩赐呢，会花心，会花这个心思去关怀一个人。有的人就没有这种恩赐，你要跟人家见面总是。摆个脸，那不是说他一天到晚就摆，他就是那个样子，你就没办法，对不对？你就要去关怀一个人，人家看到他就关了门了，不愿意让他开门。但是有的人就是非常软，就是说心里和善，表现出来可以去关怀，这有人就有这种恩赐啊，所以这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做事情，这个是神会呼召你去做的时候，就要安安心心、关心的去做。所以他要求他们做这些事情呢，是怎么样？这是我们基他说什么？我们这讲了几次我们啊？他是说是我们基督徒应该尽的责任与任务义务。当我们支持宣教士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成为他真理的同工，神教导你们，神福音的同工。我们可能没有办法跟着他们一起去，但是我们可以支持他。提供财务上、人力上，或者是说任何其他的资源上资助他们，就如我们同他一起去。所以，为了真理给予支持，有的这被派遣，支持与派遣是两者不可缺一的。我要支持，但没有人派遣出去；我要派遣，没有支持，这两个没办法完成。所以，我们教会是宣道会，我们会支持宣教。11月的时候。是我们的宣教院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宣教。我们愿意奉献多少，都在教会里面说。我们就是说支持哪些宣教士，我们也有这个宣教的这种同工来一起做这件事情。所以看得出来，在这里他讲到是什么？宣教士是我们基督徒应该去支持的。我们就与他同工，为他祷告，为他金钱上、财务上或心理上的资源，这也是我们跟他一起同工。因为在神的国度里面，不是只有我们教会，
整个宇宙的教会都在神的国度里面。如果为了神的国度传福音，无论在哪里传福音，都会得到神的应许，得到的神的赞美。在这里也可以看，约翰赞美该犹，也就是因为这个原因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谈一谈这个麻烦制造者，他怎么样呢？第九节到第十节讲的这一个人，他说啊，第九节说，我曾经略略写信给你们，你那里的教会，但他们中间那号作领袖的丢特腓不接待我们，因此我来的时候，我必要提起他所做的事，就是他用恶言中伤我们，这还不够。他不但不接待弟兄，还要阻止那些想要接待的人，甚至把他们赶出教会。哇，这个人是不是？我们中文讲什么？恶劣还不止啊，是吧？头上长疮，脚底毒脓啊，坏透了，是不是？你看他所做的事情，等一下，我们来解释一下这怎么回事哈。这个就是说，他引起的这个，他写封信去，但是他得到的报告就是说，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事情，所以他要这个长老要做出回应的，要叫来的，因为丢特腓拒绝约翰所派去的传教士、宣教士，然后呢，感到。让约翰就很没有面子，感到尴尬。我派你去那边，结果人家不接待你，还要把你赶出来。凡是接待你的，我还要什么啊？这是非常的，所以他觉得这个是非常尴尬，认为他不好意思。我派你去，结果没有办法。我告诉你，端端传教，你反而没有受到接待，这是有。同时，这也是他们社会习俗上也是一种可耻的事。那好客，因为当时没有旅店嘛，没有旅馆这些的，所以远途船，尤其那是走路的或者。你要都到一个地方的住下来的时候，都是要受人接待的，尤其是弟兄姐妹，基督教徒，我们真正的弟兄姐妹更是需要，而且更是一个宣教士、传教士，你更需要，但是他没有，所以非常可耻的事情。所以约翰就必须要做出回应，如果他不采取任何行动的话，怎么样？就等于说他不默认这个麻烦制造者做的事情是可以接受的。所以他希望他写这封信，当然是写给该犹。我想该犹应该也会拿出来宣读，讲到这些教导的时候，他要教会要阻止这样的行为在教会里面不能发生。所以他先怎么样？先称赞该犹，然后把这件事情拿出来讨论，然后再做另外一个见证。这我常常提到这个三明治的三明治的这个文学的手法在这里，你可以看到重点在哪里。重点，这是谴责这个麻烦制造者所做的事情是不可以的。他说：“我略略写信给一个教，所以显然是说，约翰有写过这封信，告诉他你不要做这件事情。或者说他看了这个麻烦制造，他写封信去了，也是写该犹当时所居住的地方。但是这个人呢，他是不是在该犹的教会里面？”这没有讲，所以我们也不能说。但是我们可以确认的是，他写过去，写个封信给教会，但不是给丢特腓的。这封信遗失了，我们没有这个在我们的圣经里面没有这个版本，所以呢，我们只能一个推测来讲，应该是鼓励，就是说我拿一封介绍信去，介是拿到这个教会，介就是希望这个呢啊。丢特腓呢，能够接待这些传教士，对不对？那你介绍信拿去了，他怎么样？不要。所以呢，要不是呢，他把这封信拿下来就丢掉了，或者说撕掉了，哦，我根本没看到这件事情。然后呢，他拒绝长老的劝。所以这件事情就是说，他非常的恶劣，他所做的事情呢，让这个约翰是非常的愤怒，所以才会写这个三书，第三封信给他。在这里可以看到说，拒绝约翰派他的这个教师，因为什么？如果说我们读那什么但他们中间那号作领袖的丢特腓不接待我们，那号作领袖啊，就是说，如果说讲白话一点，就是说喜欢做第一的那个人呐，喜欢做头的人，他不接待我们。
如果说在教会里面，我们看到谁是头？耶稣基督是头，只有他配的是头，对不对？教会的头，我们只是身体嘛，我们做不同的事情，对吧？但是他号居第一，他以这个事情，他愿意做领袖，所以他拒绝接了宣教士，他也拒绝长老本，就是他的个性做成这件事是违背了基督教的教导的，所以在这里他所作所为。真正并不是一个基督徒应该做的事情。可以想象得到，丢特腓是一个骄傲和自私的人。他只要为了自己的地位、自己的名声，他不管其他弟兄姐妹。但是呢，没有讲到他为什么会有这种看法。所以有人说呢，可能是因为教会权威的冲突，也许他跟当时的教会里面有的地位，有人去超过他，或者说，所以他不满意。我们上次讲，有时候教会的分裂的事情，这是可能是一个事情，或者对正统教育的教导上有些冲突，或者有对这个我刚刚讲的约翰福音里面的教导的有些误解。这都是一般人的猜测。真正的是什么呀？因为信中并没有讲到任何教育上的争论的时候呢，这应该是个人的行为、个人信仰上的问题。而不是整个教会，他不能代表这，只是他一个个人，他好功喜大，希望做第一，然后呢，不希望任何人能够夺去他的权位，怎么样？他拒绝这些事情的时候，到了一个教会的层面，所以才会把这些事情传到约翰呢？约翰对他所教导的，他所牧养的，应该是非常的不满意。所以写了这封信，告诉该隐他要钱的这个人。他因为对这个教会他有牧养的责任，所以他应该做出回应。因此，他责备这个人。他责备的有四项具体的指控，就刚才读的时候，他用恶言中伤我们，不接待弟兄，阻止那些想要接待人，把他们赶出教会。他不仅说不接待就好了，他可能有一些话语讲得非常难听，比如不知道是对这个宣教士呢，还是对老约翰，或者是对教会里面的弟兄姐妹。他不接待这个传教士，他还要阻止那些想要接待的。如果说你接待了，我就把你赶出教会。你想这个人是不是真的是恶劣到底？你说老约翰会接受这样的做法吗？尤其是他牧养的教会出现这一个人，跟该犹比起来是真是南辕北辙，所以他要指责这件事情。因为丢特腓的行为呢，可能是他是优越心的，他喜欢成第一名，他喜欢成第一名，然后变成傲慢，他拒绝了长老，然后。变成指责，最后有了行动。首先，他不接待弟兄姐妹，他的行为与该隐完全相反。我们刚才读到该隐，该隐是不断的资助，不断的给这些宣教士有一些能够出去宣教。然后呢，他进一步呢阻止其他人这样做。如果说他做了，把他们赶出教会。你想想看，如果我们今天这我们教会我们的弟兄姐妹。有一个人说，有宣教士来我们教，不要接待他们。然后呢，如果有人要接待他呢，就把那个弟兄姐妹赶出教会。我们可以这样说吗？不可以。这神的家是神的国度，他是借着什么样耶稣的名来传扬福音的，或者说他做任何事情，他虽然不在我们教会传扬，他也许在别的地方是做神的工。我们资助他是同工，所以我们不能做这件事。这件事情是非常可恶的一件事情，是一件恶行为，我们不能这样做。所以呢，他写了这封信，要一个人带去的时候，他就第11节到第12节，他做讲到一个见证的事情。他说：“亲爱的，不要效法恶，应该效法善。行善的属于神，作恶的没有见过神。”迪米丢行善，有众人为他作证，
真理本身也为他作证，我们也为他作证。你知道我们的见证是真的。你看这个第一，你丢的行为，教会为他作证，长老为他作证，这是一个非常荣耀的事情。在第11节呢，有两件事情，两个命令，不要效法恶，应该效法善。行善呢属于神，不行善的作恶的事没有神。我们今天成为神的儿女，我们要做什么？不要效法恶，应该效法善。我们心中有神，如果说我们行恶的时候就没有神了。那第二12节就提到底米丢他所做的事情，而且他将这封信交给底米丢，底米丢要把这封信带上该隐的地方，交给该隐。我刚提到第二封信，约翰二书可能也在这封信书信里面，第三封也是在他带去的事情里面，所以他讲到说应该效法善，不要效法恶。他效法谁，或是跟随某人，是底米丢或该犹，而不是丢特腓那个恶人，啊。所以讲到这里呢，谁是恶？丢特腓，谁行善？底米丢或是该犹。效法是这两个人，而不是另外一个人。可以看出这封信是约翰亲自对该犹讲话，所以他一开始就是说：“亲爱的，我想亲爱的这个出现很多次之外，他主要是对该犹说。所以在善恶之中要做一个决定的时候，怎么样？不要效法恶，应该效法善。”可能他当时在他们那个教会之中，或者在那个地方是有这些事情发生，希望他马上停止，因为在这个希腊文中，你可以看到是进行时，现在正在发生的事情，也许是一种可普通的警告，对我们来讲应该是一个警告，你要效法善，不要作恶，是吧？也是希望他能够在那当地的一个教会，无论是该犹太教或其他的教会，都应该接待宣教士。因为这是神和神旨意的事情，所以要做这些事情。然后呢，他讲到一些事情呢，就是说这个行善来自神的见证，除了该犹还有谁？底米丢也是得到他的见证，而且是呢，所有认识他的人都知道底米就是一个有品格、是正直人，也可以说他是行在真理的人，可能是跟该犹是同等级的一个一样的。他有真理本身的见证。我们刚刚真理是什么？认识神，相信神，活出神来的样子。所以看出来，底米就是这样的一个人。他对福音的真理有奉献，也许他有侍奉，或者是做，也许他就是本身也是一个宣教士。所以他生活的言行举止，可能都是在基督教信仰是一致的。所以他表里合一，就像该隐一样，得到约翰的称赞，更得到他教会里面的弟兄姐妹的见证。而且是真理的见证，是神的见证，就是说神和神心意的人，神赞美他，可以看得出来，他的灵命是一个非常强壮的一个人。这样就讲完了，然后他就祝福了。最后他13节到15节这么说：“我还有许多话写给你们，可是我不愿借用笔墨，我盼望很快见到你，当面谈的时候。”第15节，愿你平安。这里的朋友问候你，请你一一提名问候你那里的朋友。这第15节为什么是括号起来呢？有的版本里面没第14节、15节是一起的，但是有些抄本是把它分开来的。我们看着一起看无所谓，不过你看英文本或认为新译本好像是这新译本也是把它分，和合本也是把它分开的，但是英文版本有的是把它摆在一起，只有14节，没有15节。可以想象得到他约翰的心境是如何。他因为该犹，他感到非常，不能说他骄傲，说很荣耀、很光荣、很喜悦，但是因为什么？丢特腓，他非常沉重。看到他牧养那个教会，怎么会出现这样一个人？
所以他非常诚，他要写说，他说呢，他写想要说的话没有办法这一张纸上去可以写得清清楚楚的，他也没办法把他所有的话语都表现出来，所以呢，他希望他能够到他那里去见面，所以他不愿意用笔墨来写，所以他希望能够看到该隐，所以他讲到说呢，我见到你与你之后，我要面对面跟你谈这句话。你看到保罗写的书信呢，也是希望能够到他所牧养的教会去，跟他们的会众面对面谈，解释一些误解或者一些教导没有讲得清楚的，或者更加的让他们在神的话语中有成长。所以他说用笔墨写的没有办法当面对面能够讲话。然后呢，他爱该隐，他也非常的爱他，而不是说就是普普通通的你好我好就这样去，而是他真正说亲爱的亲爱的。讲到非常的，如果用神允许的话，就像保罗也常说，如果神允许的话，我很快就看到你，能够见到你。这也就是说，他在这里祝福的时候，希望他的愿望交在神的手中，他愿意到该犹那边把这所有的事情说明清楚，让他们也能够再一次证明神的爱在他们之中，也希望他们能够继续实行接待传教士的事情。那长老就是说，他当然说，我很快见到你的时候，愿意平安。你这里的朋友问你，你爱你的朋友，也表明在这个教会，约翰写这封书信的时候，当时的教会也知道这个麻烦制造者所做的事情，所以他们也同意做这些问候你的时候，也就是说，他们等于说，在约翰指责、谴责这位人的时候。的背书，他们也希望把这件事情能够带到那里去的时候，让他当地的教会也知道，不是只有老约翰在指责这，而是整个教会的弟兄姐妹也都在指责他。他这里用什么呀？朋友称呼信徒、信众、会众，在整本新约里面，只有这一节经文称朋友。耶稣在第十五，约翰福音15章又讲到，没有一个人会为朋友去死，这只有那个地方有。但这里他讲的是信徒是朋友，所以可以看得出来，他把这些并不是刚才有讲的是儿女啊，在这里都是朋友，对吧？所以看对这里呢，希望就是说你在朋友之间也能够一起问安，那好朋友的话当然是常常问安的事情。最后结论就讲到这个，把它再很快的这个做一个结束。问安我们就不说了。赞扬该有的事情呢，是第五节到第八节说，他接待四处传教的传教士，而且合乎真理的中心的事情。这是神的教导，神的真理，他所做的行为是合乎神旨意的。那这个谴责个丢特匪呢，他是骄傲自私的。只要我自己的名，他不管别人死，他拒绝接待宣教士，因为他是领袖，他做的决定呢，可能有一些人会跟追随着他。但是追随他的时候，如果说你不追随他，怎么样？赶出去了，你跟我不是一家人，你出去好了，你到别的地方去。这个就是一个非常恶劣的事情。当有人不同意你做事，如果说你做的事情不合神的真理的时候，你应该怎么样？虚心的接受，他不是，他把他赶出去。可现想到他是非常骄傲、非常自私，他不愿意听别人的话。然后呢，他见证了低米丢，他说真理为他见证，贵重为他见证，我老约翰也为他见证。可以想象到，他把该犹跟低米丢两个摆在一个等级里面，他让低米丢带这封信给该犹。是一个同等级的人，以米流所做的事情，人见证了，神也见证他了。你说你活出神的样子，人家可以看到你，你的生命你是有神，所以神就在你的生命中为你做见证，你所作所为，神的祝福都可以显现在你的身上，也可以把神的荣光也在你的身上显现出来。这就是真理的见证，就是神的见证。那祝福就不用说了，所以我们学到什么？不要效法恶，只要效法善。在这三个人之中，你可以看得出来，
谁是善的，谁是恶的，恶的绝对不要去做。那思考的问题是什么？我的言行合乎真理吗？我所相信的，我所认识的，我所做的，能够得到真理的喜悦吗？神会喜悦我所做的事情吗？思考，以这三个人来做榜样。那最重要的还有一个就是说，会众会为我做见证吗？如果说今天我到一个地方去，他说你是谁啊？我是 Jesse，我认章，我以前在这个新生命宣道会，在那里是他们的会有一个。哦，他说我听说你那里你是那边的长老，我也可以说了，他们就写封信来问，就是我不认识他，你觉得是？这是一件什么事？如果王长老，王长，我们认识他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长老，他有恩赐，有我们把他写出来很多事情的时候，你可以想象得到，这就是会众为王长老见证。我们希望我们到任何一个教会的时候，回头来，我们在这个教会里面，大家都能够说：“哎呀，那个人我认识，他在我们教会做了多少事情，他是多么一个。”愿意服侍的，愿意付出的，在我们教会做的人，这就是一个会众的见证。可以想象到，第一名就是做了这件事情。最后呢，我们以一个金节来做结论。你哥林多前书第10章30节说：“你们或吃喝或做什么，一切都要为神的荣耀而行。”愿这节经文勉励我们。让我们在神的话语中，在神的国度中，在我们的教会中，都能够在得到神的赞美、神的快乐、喜乐，为我们所做，无论吃喝，都荣耀他的名。就好像老约翰对该有的这种喜乐一样，让我们的天父也在我们的身上看到，看到我们所作为能够得到荣耀，而不是我们自己得到荣耀。好吧，今天的这个主日学就到这里结束。我们请王长老为我们做个结束的祷告。